1月11日，中国著名导演贾樟柯、香港女演员林嘉欣等一众电影人在金沙咀喜来登酒店出席第11届亚洲电影大奖记者会。韩国美女李承敏今天也性感装扮到场支持这次的活动，她是担任当天颁奖典礼的司仪，贾樟柯和林嘉欣分别担任此次大奖的评审。贾导表示，在34部影片里有很多优秀的作品，由于很难割舍当中的作品而感到有点压力。把这些不同类型的影片放在一起，怎么去判断，怎么让这个最需要鼓励跟肯定的电影脱颖而出，这个的确是一个很压力很大，也是智慧含量很高的一个工作。评审人员要在短短一个月时间里看完34部影片，并从中选出优秀作品，确实不易。作为评审之一的嘉欣又有什么感受呢？我也特别的紧张，因为我觉得哇，就是很久没有这样一个短短一个月之内要把34部影片把它看完，那可是非常的期待，也期待着就是向其他的评审学习。贾导在采访中称，嘉欣是一个很敬业的演员和电影人，希望有机会跟嘉欣合作。嘉欣闻言感到很兴奋，对贾导的作品也大赞有加，期待有合作的一天。我当然是非常喜欢贾导的电影作品，然后我刚刚也在问我说，不知道在中国大陆的艺术片的市场是怎么样，然后我当然是非常期待，如果他有一天找我合作的。